好的，欢迎回来啊！那今天开始的话就是街霸六了，街霸五已经成为了过去式。那在比赛正式开始之前呢，还有两周的时间啊，第一场红牛杯马上就要开打了。那根据传统呢，没有比赛的日子啊，就靠一些天梯的对局吹吹牛聊聊角色。那今天这场的话是由挪威野人飞龙来对阵克里姆森啊，克里姆森法国第一瑜伽，对吧？虽然最后到了塔潘卡有点晚节不保，一帮日本人不怀好意把他骗到日本去乱杀啊，也一直都没赢过，属于是晚节不保，对吧？就当给街霸五留点遗憾了。好，那今天的是瑜伽对决啊，这个角色不用多说了，我在之前就已经评价过啊，是一个 A 加到 S 之间的角色，非常强势，在压制的途中能够不断的跑步向前去逼近他的对手，而且不需要耗资源，对吧？这个是他一个非常独特的系统。老瑜伽这个角色呢，我只能说看上去很花哨，但是到底强不强，这不好评价。因为目前来看，街霸五里面有非常多的这种霸体啊，快速接近的这种系统在。对于老瑜伽来说，别人要冲你会变得容易，但是反过来讲，这样也是赋予了老瑜伽进攻的性能。有了斗气的这一整套系统之后呢，老瑜伽的进攻打起来会更加的得心应手。该取消就取消，对吧？这边取消了，直接把自己的气耗完以后，打出一个梭哈连段，对手也没死。如果不打死，那对手是有翻盘点的。他看起来也不是很多，下中吊直接戳中，然后前跑上脸。做一个换边，不做升龙，要选择连续的压制，但这个时候也压不中了，没有用，克里普森不给机会。那街霸六对比街霸五最大的一个区别啊，就是它的一个对战节奏非常的快，现在打一个 BO5 的时间就相当于以前打一个 BO3 啊，主要突出一个进攻手段足够的多啊，我自己也是打了三天，感觉这个系统打起来非常的爽。那至于看起来到底精不精彩，那就是另外一回事了，不知道，也要期待一下后续的比赛到底会怎么样。这边想要架刀没架刀，然后选择空中一个闪现啃，这边没给到一个反应，没给到反应的话就要在板边做一个大牢了，先是一个投掷，投掷完了以后轻攻击点中，然后一个取消，取消失误了，这边轻攻击应该是可以点得上的啊。如果现在轻攻击想要去带入一套把对手放倒或者是可以连续压制的连段的话，就要通过这样一个取消的方式把自己的重攻击可以衔接得上。好了，最后一发重拳是完全打完，飞龙这边没刺的话，碰上一个牵制型的角色基本上就没有了。街霸六里面你要是碰到牵制角色，你在没有气的情况下几乎打不进去，对手反手一个迸发直接带走。那过两天的话我会做一个视频啊，就讲一下街霸六的这个系统，它每一个系统到底该怎么去用。那自己打了三天也是有点心得的，因为我们都知道这个系统的功能是什么，但是到底该什么时候用什么其实不是很清楚啊。那我就觉得我可以用我丰富的挨打经验来详细的聊一聊啊，什么时候用什么特别好。好，这边飞那么有一个进攻机会，进攻就是点中了，点中以后迅雷脚连招掉了，不过问题也不大，是后手补到一个打拆，这一手打拆要打一个梭哈连段，连段哎 CA 不带，不带 CA， 你不带 CA， 不带 CA 有什么说法吗？我觉得克里姆森肯定有说法，如果我看到这种情况的话我是不会放手，万一打中了呢，直接顶中一发奔发，一把烧火上天中脚，然后做一个二次的压制，哎呦，只能说肯跳起来这个重拳够硬，很硬派的一拳，你如果说你是用普通击对空的话很容易拼到一个相杀，这也是打肯让我觉得比较头疼的地方，他从街霸五开始就是这个跳中拳硬得不得了。现在两边都是一个满气有一个 CA 的状态，那这一灯的话感觉会结束得很快，一旦有一方先把自己的 CA 打出来命中对手，那无论是在斗气还是在血量上都会有一个很大的领先。这边啊，选择交一个反击，但这一招的话应该是反不掉的，对手动作不够大，收招很快，而且如果反击被防住的话是要吃雀反的，所以一般要出这个反击要看准对手的一些压制招的重攻击，重攻击那你选择出，像那种收招很快的还是算了吧。现在克里姆森这边又开始遥遥领先了，血量上面领先了非常多，飞龙这边绿冲，然后选择跳一下逆向，跳中了，这一波还可以打，再一个滑步上前，哎呦，又想去顶墙角，被克里姆森反应过来了，这个其实比较好反应的，我之前就讲啊，点中两下攻击以后你再取消一个迸发是完全可以反击。好，那这个视频的话比较短啊，三局两胜在街霸六当中会非常的快，后续的话我会去补档一些选手对练的视频啊，包括强五强七强三的，因为考虑到街霸六节奏真的快。好吧，下期视频再见。当你看到这里的时候，说明你已经看完了整支影片，恭喜你正式成为了一名具有国际眼光的国际型观众。如果你喜欢我的视频，记得要订阅我的频道，如果你不喜欢我的视频，那你只能是喜欢我了，对不对？那就更加要订阅我的频道。